或者是比如说小朋友呢，这个晚上的时候，这个一招把菜和饭都解决了，不用等太久的那种菜，很简单。对，先说说第一个你要做什么？哎，做一个菠萝咕老肉。菠萝咕老肉，这是一个传统的广东菜。广东菜，那你要做菠萝咕老肉，然后要配什么呢？哎，也是配的米饭了。配米饭。那么这个小孩子呢，你。一呢比较喜欢甜酸口味，是对吧？而且呢，菠萝咕老肉，你看它这个搭配也好，有水果的菠萝，菠萝有青红椒，又有洋葱，再配以肉，肉，这个煎炸的时候还配有鸡蛋，所以它的营养很均衡，而且呢，色彩也很鲜艳。味道呢很适合小朋友吃，确实这样呢他就很开胃，哎，能多吃点，有利于他的成长。哎，一个传统的水果入菜的菜肴，是吧？对。还有另外一道是什么？哎，叫菌蔬盖浇饭。菌蔬盖浇饭，那误装这就是蘑菇很多了，是吧？对。那么我们配点这个，哎，这种蔬菜，蔬菜，青红椒。还有豆类，豆类，还有玉米类，哎，那么还有几个菌类，没错。来，第一步怎么做？大厨，妈妈现在边说边干。首先呢，我把洋葱呢，那我们切成一个小滚刀块。好，今天用的是白洋葱。对，这个青红椒呢，我们也是啊，那么给它改成小三角片。对。好，这都是一些小辅料，是吧？对，小辅料。菠萝锅老师这道菜其实挺有来历的，是吧？对，这是一道典型的粤菜了。肉呢，我们给它切成薄厚适宜的片。好。你这是一个斜度给它抹下去，对，然后哦，这么大块啊，哎，大块，大块肉，对，所以说一会儿你炸的时候呢，外边有一层姜，一咬开那个姜皮的时候呢，里面的位置也要有那种肉感，不然咬到里面太小没意思。对，这个呢，过去传统呢可是用到什么呀？用到了肥瘦肉，哎，啊，我们今天呢给小朋友做用纯瘦肉做改良一下，啊。以前其实这种类型的菜肴啊，在中国很多地方都有，是吧？比如说你看，在咱们中国东北地区有个传统菜溜肉段。也是类似的，也是那种的方法。对，其实包括咱们传统鲁菜糖醋里脊，这个出加工也差不多，是吧？来点料酒，料酒，让我们再来点盐，入入味。你给它抓一抓，抓一抓，抓进去。哎呦，真好！我觉得这菜一会儿吃起来肯定特过瘾。对，因为它酸甜的那个外皮里面会有这个非常饱满的肉，很好。这边您加一点，加点淀粉啊，加点淀粉啊，给它上姜一姜啊。有的时候很多家长在做的时候吧，会觉得说这个上个姜上户其实挺难的，实际上你耐心的去看，有的时候它其实一个有一个规则，是吧？一样都起到一个姜入底味的作用啊。这个呢，今天我们一样要做菠萝咕老肉，那么它呢外边要有一个糊，是这个糊呢，我们先裹点鸡蛋，来点蛋液，蛋液啊，刚才是一点干的淀粉，现在是蛋液，咱们点火，哎，然后我们给它挂上什么呀？挂上这个淀粉哦。来，我们是先有一层淀粉在里面，又加一层蛋液，然后再挂一层这样的糊。对，哦，给它周身包起来，包起来了。在我印象当中，菠萝咕老肉它那个是一种好像是稀的那种浆，是吧？对，其实呢，我们这种方法也可以，也可以，也可以直接调一个啊，这个整个的一个糊也可以。嗯，这种好像是更容易调，因为它是这个一步一步来的话，你都能够看到它那个章法，就是给它覆盖周身就可以了。如果你调那个酱，有时候会稀，有时候会薄，对，它就感觉掌握不好。对，这个你看就直接挂这种淀粉了，没错，干粉。好，这时候呢，给大师这边需要的锅里面加一点油。哎，大师，我们今天是煎炸，就是取代了它原来那个直接炸了。哦，那我们用多少比较合适呢？一道吧，再来点，还再来点。好嘞，这也不算多呀，这很少啊，哎，是吧？好了，这时候我们锅里面的油呢，热量上来了。哎，这个时候我们把这肉放下去了，放进去。哎，今天用的油太少量了。那这时候底部的火力需要大一点还是小一点呢？哎，不要太大，现在不要太大。哎，好，好，这时候开大，开大火。这个菠萝咕老肉啊，应该是过油锅炸的，过油锅炸的。那咱们家庭呢，哎，咱们就来这方法了，啊。大师，我想问问您，为什么叫咕老肉呢？是跟广东话有关吗？哎，就是其实咕噜肉，哎，就一咕噜一咕噜的。哎，现在我们这边锅里面，你看到哈，它表面这一层已经挺住了，是吧？对，好，哎，开大火，好，哎，这个省油。还能达到目的，你看跟炸的差不多了，差不多，外皮估计也是硬挺的那种感觉。再煎一煎，煎到什么程度？关着小火，再焖一焖，让它那芯儿熟了，里面可能还没透呢，是吧？所以我要稍微关小火，一点点熟。好，如果一直开大火，它就很容易糊了。有道理，所以要正确的掌握火候。对，好，现在基本熟了，开大火顶它一下，逼它一下。好，咱们把它这个煎好的，
我们放入这漏勺里控控油。好，来，你看这颜色非常漂亮，你看就跟我们一般在锅里面炸的是一样的。那么这个时候呢，我锅上火来少许油，油来了，来了，我们来点蒜蓉。蒜蓉，嗯，哎，蒜蓉爆香锅底，然后放入洋葱，洋葱，红绿柿子椒和菠萝放入。哦，这时候就把我们的菠萝和辣椒换进去，看到了吗？新鲜菠萝最好了，是吧？对，给它炒一炒。这时候我们主要将我们的辅料，我们的主料那个肉块已经处理好了。哎，这个时候我们把番茄酱，哎，放入番茄，酸甜口味。对，我们把它一扒拉开，哎，露出一个锅边儿。嗯，就学川菜的做法，是，哎，卧油煸炒，卧油。我觉得今天这道菜肴哈，它有一个什么感觉呢？颜色缤纷，再者的话就是口味酸甜，那很适合女士和孩子。哎，一般我们把酱放入去了，然后加点汤水吗？料酒，料啊，调味儿。我发现大师每一次爆酱的时候都是隔开火再爆酱，是吧？对，来，这时候盐不要多，一点点起一个基本定型味儿。嗯，关键要把糖给加足了。对，白醋。好，这个白醋来一点点水。好，我觉得这个白醋和糖的加入主要是为了调节那个酸甜的那个番茄酱的味，是不是？有糖了，那么就得来点酸。确实，因为我们那个菠萝嘛，它是水果类，也有点酸味儿，是吧？哎，这时候我们的配料也熟了，那么酱也炒香了，那开了锅了，啊，酸甜有盐做一个定位，是吧？最后我们勾一点点芡，这时候还不放肉，最后了我们才放。哎，最后我们来汁儿，把这汤汁粘稠了。好嘞，哎呦，最后我们把煎炸好的肉放下去。嗯，这菜太好吃了，现在看起来翻果均匀。对，哎，小雨走，觉得如何？好，小雨，看是这种感觉，看走，这个叫什么呢？走，叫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哎，我觉得这大师一定是一个好父亲，在自己的孩子小的时候，我得哄他玩了。对，现在也赶快尝尝。对呀，啊，这就可以立刻尝了。哎呦，太棒了！这个汤汁慢慢的渗透到那个米饭上，米饭吸了汤汁之后，整个的味道就变得更加浓郁了。米饭上面很香，甜酸适口。哎，这个一闻那个菜就感觉这碗里面停不住一阵咽，你知道吗？很好，这道菜这是一个经典菜，我们给它加上米饭，变成一个特色的一个。